号戒备信号现正生效。热带气旋小犬会在今5日掠过台湾，并继续移进广东沿岸。1号戒备信会在今日维持。天文台考虑在明晚6日至周6、7日午间改发3号强风信号。16:45天文台预料，小犬会在晚10月5日至明早10月6日与本港保持约400公里或以上，离本港普遍吹强风的机会不大。1号戒备信号至少维持至明日中午。随着小犬逐渐靠近广东部沿岸，该区风力会在明日下午逐渐增强。天文会考虑在明晚至周6、7日上午改发3号强风信，并预料本港周日8日及周一9日有大骤雨。受东北后风影响，小犬在广东东部沿岸海域会稍微减，但会逐步靠近珠江口一带。会否发出更高的热气旋警告信号，则视乎小犬接近珠江口时的强及距离。在下午5时，台风小犬集结在香港以东约580里，即在北纬22.1度、东经119.8度附近，预料向西移动，时速10公里，横过台湾海峡。11:45在正午12时，强台风小犬集结香港以东约650公里，即在北纬22.0度、东经120.5度附近，预料西移动，时速约10公里，横过台湾海峡。09:45天文台指，小正横过台湾南部，受台湾地形影响，强度有所减。本港方面，受东北季候风及小犬共同影响，本港早离岸及高地间中吹强风。按照现时预测路径，犬会在今日与本港保持约500公里或以上距离。今日普遍吹强风机会不大，1号戒备信号会在日维持。预料小犬随后移向广东东部沿岸海域，季候风影响逐渐减弱。小犬可能会在周末期间进珠江口一带，但预计届时其强度较低。会否发更高的热带气旋警告信号，则视乎小犬减弱速和与珠江口的距离。本港周末期间有骤雨，雨势时颇大，吹偏北强风，离岸及高地风力尤其大，天较凉。星岛头条 App 经已推出最新版本，请立更新，浏览更精彩内容。